大家好，我们是中国一家汽车再制造工厂。我身后的这台随车雕是这位朋友来自非洲科特迪瓦，他来采购的这台二手翻新的随车雕。这台车子是直臂12吨的，外观全部已经更换新的配件，发动机是我们再制造经过测试以后安装上去的，包括变速箱和车桥都是经过我们精修更换的一些容易易损的配件，轮胎也已经更换了新的，是非洲常用的型号12R 2.5的型号，包括外饰件、消声器、油箱，包括电瓶都已经更换了新的。后面的这个货箱是6米的货箱，它的高度是60公分，宽度是2.5米，可以载重在25到30吨是没有问题。大家如果说有需要，请与我来联系。来，朋友，合作愉快。